有一种过年的 feel。可是我们过年其实没有这样包水饺哦。它已经生水了，怎么会这样？我放2排好了。开始包。好难了。我的第1颗水饺。包水饺到一半一定要有的试吃环节。这样这么好吃？对啊，很好吃哎。那你不能吃呢。我第1次吃，我家打算的。